一款有手就能玩的2C 后驱漂移车，把比例做到了1:76，且外观细节也一点不落下，也是没谁了。这就是 Turbo Racing 新款漂移车 C65。下面就教大家如何分阶段练习漂移。连接好车子后，遥控的最大油门比例设50或者100，陀螺仪设第4或者第5个，进行快速抽油习惯练习，使车子起漂后会有一定的惯性，持续侧滑。发现角度不够就同方向盘干预一下，再尝试方向盘多次细微干预，观察车子行走动作进行操作，尽可能让车子滑好整个圆。这是定圆漂移需要多练，把基础打扎实，然后再进行有障碍练习定圆。因为障碍是固定的，建议从外圈漂，熟悉之后再慢慢靠近障碍物进行画圆，熟悉车子的动作反馈。再下一步就是进行双定圆漂移练习，在持续漂移中同方向绕了一个障碍圆，顺势丢大圈，再绕另外一个障碍圆，不停地感受遥控器控制车子时车身动作的角度变化，多次进行修正。再进阶就是画八字了，就是把你练的左右方向的定圆拆分再衔接，同样需要多练。最后就是画图了，这里的路线其实就是涵盖了各种不同方向的大圆小圆连接而成，只要基础打好了，画图是很简单的，真正难的是精准控位画带 P 位的图，当然也难不倒多加练习的你。